谢谢明玲姐来开场哦。对，感谢主啊！对我年底就要生了哈，这是第二胎哈，第一胎是10岁哈，所以我觉得今年的经历哈，还有今生的经历，我觉得很特别哈。我不清楚主为什么在10年之后才垂听我的祷告，可是我很清楚，我这个信的神是活神，对他一路上引领我哈。那对我刚刚看到这个年长的姊妹呢，这就是我第一次。那个15年前哦，婚前的时候受浸的时候，我去仁爱会所参加大型的聚会，哦，我看到这个1000人的聚会，我那次我就好感动哦，我就跟主说，我以后就是要过这种生活，对，所以很感谢主，就是一路保守我哈，在结婚之前我就信主了哈。那因为那时候呢。我现在的先生啊，就是男朋友，他就说啊，你脾气那么坏，你去信主好了哈。没想到我就玩真的哈，所以一路上呢，哦，回想这个婚姻就15年了哈，真的很可怕哈。所以，对啊，好可怕的，对，所以这样子掐指一算哈，我就快坐视忘五了哈。所以我现在是高龄哈。对，所以我很感谢主啊！若不是主的话，真的在人不能了。坦白讲，因为我第一胎是34岁，所以真的是不孕啊。然后也是跟神求，然后弟兄姊妹的代祷，终于在10年前了，所以我真的很喜乐哈！主真的垂听我的祷告哦，那时候就哭着求说我要一个小孩。哦，我们这个真的活神哎，啊，他就是让我不用花任何1毛钱啊，然后也没有受这个病痛，就怀孕了，对，那没想到那个事隔10年，对，那这一路上当然点滴啊，点滴在心头，就是很感谢主，因为我从一个不是很稳定聚会的姊妹哈，因为那时候就是因为先生还没受浸，然后又刚结婚，所以我的教会生活就是我婚姻中不合的时候的那个加油站，所以我以前很爱哭哦，因为吴姐就知道了，我每次的小牌啊、主日啊，哦，我都哭得稀里哈啦哈，啊，就是觉得说哦，这个脾气怎么那么差的先生哈，那时候真的是什么都觉得说是先生的问题哈，然后觉得都说我又没怎样，然后他好会骂，好会念，一路上这样子唠唠叨叨哈。可是，在每次的聚会里面，神都光照我，借着弟兄姊妹的分享，然后慢慢让我觉得说，哎，原来你自己也很难搞。这个就是我最大的，我觉得这个神很厉害哈，他就是要你学的功课。然后那时候吴姐就跟我说，明年这个主耶稣要做你耶，很喜乐这样跟我讲。可是我那时候我生命还不到那个程度，我真的听不懂吴姐在说什么。对啊，我还是跟你在想说，为什么做我在这个婚姻里面啊，每次吵架都是我先和好哎，因为主耶稣说含怒不可到日落。我每次呢都是吵完之后去书房啊，去跟他和好，就不要生气了。对啊，哦，我又没怎么样，然后讲一讲之后，他就说我现在没有那个心情跟你讲话。可是我还是一直就是跟他说，啊，对不起啊，怎样不要生气了。这个就是我的婚姻生活。可是我很感谢主呢，借着那个我怀孕就是第一胎的时候，就让我的教会生活有稳定下来。啊，因为就是弟兄姊妹就是接送我来聚会，所以我的主日也稳定，把小孩也稳定。哦，在这样的享受的教会生活里面，我这个人就慢慢的。真的是有改变了哈，不是老王卖瓜没有，因为我觉得我有能力，每次来聚会之后，我回去了我就更爱我的先生，对啊，我就觉得我有那个能力去跟他讲所有的问题，然后我觉得一路上真的是蒙神的保守，对，所以在那个路加福音的1章78节就是说，因我们神怜悯的心肠，叫清晨的日光从高天临到我们啊，要照亮坐在黑暗中死荫幽谷的人，把我们的脚引到平安的路上。对，我觉得这个经节真的是很保守我的婚姻，要不然的话，我们2个真的是个性完全不合的人。对啊，怎么可能就是还有第2胎哦，没有。就感谢主了哈，这个真的是我真的非常喜乐哈，就是因为我觉得说我们就是也跟主求，可是就很奇妙。可是我觉得我有一个很清楚的一个感动，就是神知道
我现在是真的是从里面去爱我的这个先生，所以他觉得这个时候可以给我第2个小朋友，对，所以我们真的是会很爱他，对，所以我们现在的生活就觉得越过越神人生活，因为每天呢死那么快拍水，所以我们现在的生活呢就是每天晚上我就是放诗歌，然后我跟我女儿就是祷告，然后我先生呢从以前会说好吵啊，在祷告什么，到现在呢他会一起跟我们呼求主名，我觉得这个是神来做，不然我们真的没有办法改变他。然后最近呢，他有跟弟兄在打乒乓球，我觉得那3个小时的这样打乒乓球下来，他整个人笑得好开哦。我就拜托这些弟兄，拜托你们多跟我先生调，因为真的是一人得救，全家都要得救，而且这个先生一得救，整个家就翻转了。对，所以我真的很有信心，我的先生一定会得救，而且呢，主耶稣说万人都要得救，对，他就是万人中的那一个人。我的时间不够了哈，太多好处了。感谢主。那接下来我们还有一个就是非常新鲜活泼的依琳姊妹，她也是对吧？服侍他的弟兄服侍得非常的好。那他也是3个小孩，然后也是自己带那我们现在掌声欢迎一下依琳姊妹。可爱的师母们还有姊妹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依琳。然后当黄师母跟我交通说，让我来见证，说是那个就是如何牧养丈夫的时候，我心里的那个画面是这样的，因为我是一个从死荫幽谷里走出来的人。如果你找我去做福音见证，我的灵会这样，哇，哈利路亚！然后结果今天是来牧养丈夫，就哈不出来，我就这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吴姐就鼓励说，你就到主面前去寻求，然后就到主面前啦，祷告。好，第1项出来了，主说温柔安静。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，女人要以温柔和安静的灵来装饰自己。我记得我第1次看到这一节圣经的时候，就那种这2项我都没有，我非常不温柔，我的个性很男孩子，然后我也很不安静，特别是当了妈妈之后，更会谁呀，一直念，然后对先生也是一直念，就是结了婚之后就很会念。然后当了妈妈之后，那功力3级跳，更会念。然后我现在做的见证就是，我记得那时候我们在上海的时候呢，我是一个全职的妈妈，然后在家里带小孩还要打扫，然后我什么东西都是要放在固定的位置，牙刷刷完要放回去，牙膏用完头要拧回去也要放回去的。可是我的先生就是每天早上起来。他起来上完就是要出去上班的时候，我的浴室就像打了一场仗一样，那个牙刷永远都是在外面，不会插回去。然后他下班之后回来的时候，那个袜子脱掉，也永远不会在洗衣篮里面，都会在家里的角落，有时候是在玄关，有时候是在那个什么浴室门口，就很奇怪，都是这样子。可是每天这样日复一日，会不会火？会，有一天就会火起来，然后就会一直谁凉，就开始念他，你那个袜子可不可以？让他回到洗衣篮里怎样，然后越念就口气越差。然后可是有一天，主就来摸我了。我早上睁开眼睛的时候，我知道等一下迎接我的是一场混乱的浴室。然后我就呼求主名，主耶稣啊！然后我再走进浴室，一看是乱的，可是我的心是喜乐的。然后我突然好感谢主，哇！有一个人可以让我这样子为他收拾这绝对不是我，这是在灵里是主做的。所以我就是从生活上开始学习温柔。那安静的话呢是怎么学习的？就是其实我弟兄一开始是非常抗拒，就是很抗拒我向他传福音，然后他都觉得很烦，然后脸一讲脸就会开始臭。然后呢，其实他有一个小秘密，如果你们去问他你是怎么听进宜琳姊妹的那个福音的话，他会很害羞，因为其实都是他下班然后那个很累然后压力很大，他躺在床上的时候，我说来，我帮你按摩，然后就开始跟他就是温柔安静的，然后讲福音的故事给他听，然后热敷一下按按脚就开始跟他讲，有一个人叫亚伯拉罕他怎样，有一个人叫约瑟他怎样，
怎样怎样，就是一边按摩一边跟他这样子。所以就是在传福音的时候，我学习安静。为什么？就是废话不要讲，就是讲主供应的话。然后交通第二点就是做快，灵巧像蛇，单纯像鸽子。就是我先生下班的时候，因为工作压力很大，然后常常脸会很臭，然后有时候我不知道怎么应付他，然后就要到主面前去祷告。主就告诉我，你要灵巧像蛇，单纯像鸽子。那个单纯的心就是信靠主的心，灵巧像蛇就是蛇其实是很聪明的，知道这个时候这个猎物是吃得下还是吃不下。吃不下的时候就表示先生脸很臭很火大，就要快点安静的走开，然后不要去吵他，然后为他祷告。然后第三点我要交通的是不住祷告。这是我问我的弟兄，我说我要那个去见证怎么牧养丈夫，他笑到眼泪都流出来。他想说我去做这个也太没力度了，可是他就说了3遍，他说不住祷告，不住祷告，不住祷告。所以姊妹们，我们为我们的弟兄或是为得救的先生不住祷告。感谢主。那我们等一下要请我们那个生最多孩子的妈妈，她真的是我们的榜样哎。那我们请她，因为孩子呢都带到神的面前，我们请她做一点那个家中牧养孩子的见证。阿门。其实今天不是来我分享的，是下午临时跟我交通。主啊，其实我觉得在这个今天要见证，其实是很恐惧战兢，因为有很多失败的例子。对，所以说要我做这个牧养见证，对，就是求姊妹们在灵里听啦，因为其实蛮多失败的。那我先分享，就是其实我觉得我的孩子们就是我的配搭。好的。以过就是我渴慕就是孩子们就是跟我过相同的生活，所以只要有传福音的时候呢，我一定带着他们去。虽然他们很年幼，但是我就觉得我需要跟他们一同过这样的生活。对，有一次孩子们问我说：“妈妈，为什么要去传福音？外面正下着雨。”我说：“因为啊，当你进到国度的时候，旁边会有很多人鼓掌欢迎你，那个就是你曾经传福音给他，你发福音单张，结果他后来得救了。所以他们就很喜乐。也许下雨，也许大太阳，他就跟着我一起出去传福音。那有一次很深刻的经历啊，就是我们在车上祷告完，可是姐弟就在打架、吵架、打架，然后我们已经到了会场，在祷告为着福音征战，结果他们两个还在打架，我就非常的生气，我说好啊，你们继续吵啊，你们就中了仇敌的诡计，因为撒旦最喜欢拦阻我们去传福音，你们再吵啊，继续吵啊，结果他们就安静了，他们就不吵了。然后我们就一同认罪悔改祷告。那天我们出去传福音，虽然我们没有带人得救，可是另外一组就说他们都听见孩子们在那里呼求主，哇，他们那一组都没有小孩，都扣不了门，可是我们这一组都很喜乐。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宝贝，孩子们他们的灵其实是敏锐的。然后另外我也常常跟他们传输说，祷告是一个征战。所以有一次就是我的女儿她大班了，然后我们就渴慕班上有同学来参加儿童派。然后我就说，那你选一个同学专课的为他祷告，所以我们每天晚上呢都会为他提名祷告。结果我们就祷告了1年，我很惊讶，就是孩子们他有这种负担，就是我们每天晚上为这个孩子祷告了1年，1年之后，哇，他跟他妈妈都来了，而且非常的敞开，跟着我们一起祷告，一起呼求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孩子们也是会对人热切有祷告的负担，甚至那时候我的父亲因为癌症末期，我对他的得救非常的迫切。那时候就是已经谈到要受尽了，本来我父亲说好，结果我的家人因为他说你确定吗？你确定要受尽吗？我的父亲就马上就又退却了。那时候我就说孩子们，我们上去征战祷告，所以我就带着孩子们跪下来祷告。那时候非常的稀奇，我本来以为孩子们没有那样的耐心，可是我们祷告了1轮又1轮又1轮，孩子们是接着那个祷告的负担，所以我觉得很稀奇。虽然他们年幼，可他们知道这个祷告是一个征战，叫人能够得救。所以感谢主，后来的父亲就受尽得救了。那其实孩子们有很多的状况，常常让我非常的生气，那我的脾气也是不太好。特别有一次就是孩子们有一位孩子，他大班的时候呢，有一天去接他，结果老师说你的孩子今天说谎，然后他们班上有一个笑脸，就表现得很好的孩子可以贴上笑脸，他就把人家的笑脸贴在自己的脸上，然后刚好他贴的时候就被老师发现，那时候我是非常的生气。
气。我想说我们是基督徒，怎么可以做这种事呢？叫我们怎么传福音呢？所以那天晚上啊，我就跟他讲，你是在黑暗里，是在被撒旦蒙蔽。可是那时候因为很晚了，他听了都要打瞌睡了，我就更气。我在教他这个做人的道理。可是啊，我那时候真的是没有办法。我说好，我们跪下来祷告。然后呢，我就跟他说，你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心里有没有蹦蹦跳？他说有。我说那个就是主生命的灵在里面提醒我。所以当他一跪下来祷告，他就流泪了。对啊，所以实在不是我在那里说什么管教他，而是实在需要把他带到主的面前。当他用力与主接触的时候，主的光就会光照他。所以我的孩子，我相信前面还有很多奇奇怪怪的行为，对，但是我们需要求主怜悯我们，还有够用的恩典和智慧来照神牧养。接下来也是我们的压轴哈，就是我们的瑞敏姊妹。瑞敏姊妹呢，她即将就是要全家因为弟兄工作缘故哈，也必须要到这个台北去。那她也要离开我们了哈。那今天我们也是要欢送他们，她跟我们做很棒的见证，那请大家掌声鼓励一下。